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异想空间，我是博巴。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这两款手持 KTV 一体式麦克风——猫王棒棒糖 X1， 还有小行星 X3。我们在前几部影片已经介绍过唱卡拉 OK 的几种方式了。那独缺的这种手持的麦克风结合喇叭一起做成一体式的这种产品，这种产品的定位通常就是个人休闲或是聚会的时候随手拿起来就可以连蓝牙，然后就有不错的回音效果。讲求的就是一种随意与方便，而且现在配备了非常实用的消除人声的模式，在歌曲伴奏的选择上就没有那么多限制了。那至于效果如何，我待会就实测给大家看喽。这款棒棒糖 X1 就是属于比较个人休闲的入门款式，上面这个大植绒海绵防风罩就是它最具有喜感的地方，中间有一圈光环，有6种光圈特效可以切换，分别是炫彩1、炫彩2、炫彩3、祖母绿、冰川蓝，还有冷白光。如果你想要省电的话，也可以把它关掉哦。握柄上有开机按钮，长按开关机，同时也可以切换8种不同的音效，有清唱、流行、民谣、朗诵、民族、超频混响，男变女，女变男。这个 M 字按钮是模式切换钮，用来切换麦克风音量调节模式或是伴奏音量调节模式。下面有加减按钮可以操作，这个就是我们的人声消除按钮，一键就可以把人声消除掉。消元音打开。消元音关闭。我自己体感接近80%到90%的程度，非常可用哦。而且它会在消除人声后再提高一点音量，保持原本音乐的输出声量，这点很少产品有注意到。最后就是双击连线按钮，可以让2支同款的麦克风连线播放同步音乐，这样子就可以实现双人对唱的需求了。需要注意的是，配对前要先断开所有蓝牙连线，先长按作为连线主机的配对按钮，直到闪蓝灯，将已经开机的副机靠近它，就可以被主机搜寻了。连线上后，再用主机去连接蓝牙设备。还有，在双机连线的状况下是没有消人声功能的哦。现在来看底部，有一个3.5毫米的耳机音源输出，可以拿有线耳机监听自己与伴奏的声音。但如果用耳机来听的话，听感上会比喇叭外放更清晰集中，非常适合练习唱歌使用。旁边有 Type-C 充电孔，同时也是录音界面了。在连接到电脑或是手机的时候，会自动切换到录音模式，这样子就可以使用各种 KTV App 或是录音程式录音哦。一般来说，完整充电可以连续使用5.5小时，音量刚好落在自己能听清楚又不会压过自己的声音。蓝牙连线非常快速，连线也很稳定，重点是消人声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其实光是这个功能，真的赢过很多市面上同价位段的手持 KTV 了。而且价格落在1780元，共有4种配色，作为交换礼物或是送礼都非常合适，欢迎来电试用看看哦。那如果你不满意棒棒糖的声音表现，想要追求更好的回音效果与歌唱性能，这款进阶款的小行星 X3 就是最好的選擇啦。一拿到手就会感觉到重量变沉了许多，质感跟做工都变得更好了。
毕竟是旗舰规格嘛，虽然也是简单娱乐的礼品玩具的范畴，但是专业度还是有做出来的。这款小型 X3基本延续了棒棒糖 X1 的所有功能，开关器键可以短按暂停或是播放音乐，音符按钮是音效模式，可以切换10种音效模式，例如主持音效、超级回响音效、喊麦音效、录音棚音效、唱将音效、卡通音效、怪兽音效、空灵音效、原声音效、KTV 音效。人声消除键还是一样，可以消除大部分的人声。最后是模式切换，可以调节麦克风音量或是伴奏音量。蓝牙配对钮与双击连线钮藏在下面，还有 Type-C 充电孔与3.5毫米耳机监听孔。充电孔连到手机或电脑一样，可以自动切换到录音模式。完整充电可以使用10个小时，音量因为是双10喇叭的搭配，所以很大声，绝对足够使用。蓝牙性能一样稳定快速，优秀的消人声功能，优秀的做工，价格落在2880元，似乎已经脱离了玩具的类别，而是实实在在的蓝牙喇叭，而且赋予了非常好玩的麦克风歌唱功能，算是非常超值的选择哦。唱完一轮可以感觉到这2款在声音品质、做工上的位阶差异。X1 棒棒糖适合轻松唱，不太需要飙高音的大音量，自己享受，不要吵到其他人的使用环境下使用。它的造型设计也是非常适合作为派对玩具或是礼品，视觉上可爱舒服，不像其他品牌冷冰冰的工业设计。至于如果你真的是一位唱将，对于收音与播放品质有一定要求的人，小行星 X3才是能真正满足你大音量、高音质的需求。由于灵敏度较高，唱起来也相对不费力。如果要我推荐有在练习唱歌的人，我会直接推小行星 X3。那如果没有这么高需求，只是大家想要一起随心所欲的拿麦就唱，那 X1 的性能已经十分出众。好了，这2款就推荐给喜欢唱歌的各位了。今年过年不妨挑个好麦克风陪家人一起大唱特唱吧。这里是异想空间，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